有错，中央气象署呢已经在今天傍晚5点半宣布，这白海豚台风从一个中度台风减弱为轻度台风。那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呢，今天呢，这白海豚在傍晚的5点半也登陆到浙江一带，登陆到浙江台州的玉环。那因为呢，整个环流受到地形的破坏，强度也减弱。那因此预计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这一段时间，白海豚台风它的强度还会持续减弱的趋势。当然，对台湾来讲的话，因为此时此刻，尤其是马祖的话，正是准备风强雨大的时候，因此呢，我们特别提醒马祖地区的观众朋友，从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早上这一段时间，面临的就是强风豪雨，因此还是呢要多注意、多小心。整个台湾的部分，风跟雨又是如何？另外一个新的消息就是告诉大家，现在海面又是3个台风共舞。先从大范围的卫星云图来告诉您，除了白海豚台风还有昌洪台风之外，今天下午2点钟形成了今年的另外一个台风16号台风，叫做琵鹭。不过琵鹭台风对于呢这个其他地方人畜无害，因为往的是广大的洋面走。当然对台湾来说，最重要的还是白海豚。那白海豚台风随着它呢中心登陆到大陆浙江一带，现在整个风场上也从原先的西北风转成了西南风。那么因此呢，整个降雨的区域重心的部分有了不一样的变化。我们接下来从雷达风场图当中就要来告诉大家了。事实上，现在北部地区的降雨已经跟今天早上、下午比较起来，明显缓和了不少。最主要的缓和，就是因为你可以看到，随着台风登陆到大陆，现在风场吹的都是西南风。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北部的雨呢就逐渐缓和下来。目前中部局部地区有一些呢比较明显的强降雨。以现在的时雨量来看的话，台中的和平山区目前时雨量有15毫米，苗栗卓兰7毫米。另外呢，在南投仁爱山区以及合欢山分别4到7毫米左右。那接下来我们也要特别提醒的，那就是呢南部地区，因为南部地区随着风场变成西南风带上来的水汽，因此今天晚上到明天早上，特别是明天这一段时间，整个这个降雨的部分将会呢逐渐的增强，而且雨势也会变得明显起来。那气象署呢也把豪雨特报减弱成大雨特报，最主要呢就是因为台风减弱减轻，但是呢还是提醒注意西南风所带上来的水汽。所以你可以发现，目前大雨特报的范围从整个嘉义以南所有的县市，还有南投，剩下的就是呢台中以及北部山区。那从今天的凌晨0点累积到现在，大家知道吗？累积最多在哪里？台中和平山区已经突破了300毫米。另外呢，阳明山的小油坑也已经快接近300毫米了。那么因此呢，从今天晚上到明天呢这一段时间要注意的是什么？明天大家上班要面临的风跟雨的情况又是如何？我们接下来特别提醒大家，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这一段时间，最重要注意的就是马祖，因为呢它最接近台风的暴风圈，所以呢是强风豪雨，而且呢是风雨最剧烈的时候了。那南部的话，因为呢风场转成西南风，因此呢局部会有一些间歇性的大雨，尤其山区雨势明显，不排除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高屏山区局部就会有豪雨的情况。那中部呢都是强风，再搭配上间歇性的一些降雨，北部地区的风跟雨就真的明显缓和了。明天呢，大家准备恢复上班上课了，那风跟浪的部分会逐渐的减小，但是注意了，马祖呢部分地区还是有间歇性的降雨。另外呢，主要的雨都是中南部地区，因为呢山区不仅还是会有大雨或豪雨的情况，那其他各地因为水汽还是多，所以呢中部以北，尤其北部地区，明天就是一个时晴时雨，而且主要午后的降雨也会比较明显。因此大家呢明天上班上课记得雨具还是要携带的。时间再交还给主播了。台风的最新动态，来听气象署的最新说明。是针对今年第13号台风白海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过去一段时间，白海豚台风的强度有略微减弱一些，目前它已经从中度台风减弱为轻度台风。
近中心的风速是每秒30公尺。那不过未来它是持续的往西的方向移动，预计呢，目前它的暴风圈已经持续在影响到马祖的近海。我们目前的海上警戒区域就包含了台湾北部海面，而未来它将会逐渐的登陆到中国浙江。那随着它逐渐的进到陆地上，它的强度还会在持续的减弱。那不过它的暴风范围还是比较宽广，所以我们也可以看到外围的云系环流还是持续影响着台湾附近。那在马祖这一带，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这段时间，还是要留意比较大的风跟雨。那至于在我们目前的降雨情形，我们从雷达回波图上可以看到，台风中心的位置呢，其实从雷达的遥测上面可以看到，大致上是在中国浙江的附近，已经正在要进到陆地上了。那这样子的外围云带还是为我们台湾附近带来一波波的降雨。不过整体来说，中部以北这边的雨势跟上午相比是有略微减弱的趋势。那这样子当中还是伴随一些局部的短延时强降雨，所以山区附近还是要留意一波波的降雨。那至于未来整体的风向上面转成西南风之后，中南部这边的降雨几率增高，而且也可能会有一些局部的大雨出现。我们来看到目前的雨量观测，从今天到目前为止的降雨观测上面可以看到，大部分降雨都集中在中部以北的这一带，尤其呢像是在台北市的山区，还有台中市的山区，都有将近280、将近300毫米以上这种降雨。那苗栗跟新竹的山区是有在200毫米左右的降雨。那未来呢，北部这边的雨势上面就有逐渐减缓的情形，中南部的这一带则是要后续持续注意一波波的西南风所带来的降雨。我们可以看到未来12小时的定量降水预报，在今天白天中部以北的这一带雨势明显，马祖这个地方也有一些局部的较大雨势。那中南部随着时间逐渐进入到晚间，西南风起来之后，就会有一波波的雨势出现。从今天晚间到明天清晨，可以看到在中部的山区还有嘉义以南地区呢，都是有一些比较明显的降雨。这当中呢，随着雨量持续的累积，可能在南部地区会有一些局部的大雨发生。那这样的西南风的情形到了明天还是持续。我们受到台风外围云系以及西南风的影响之下，中南部还是会有些断断续续的下雨，其他各地则是转为午后雷阵雨的天气形态。不过台风刚走，那台湾附近的环境还是比较不稳定，所以中午过后热力作用的加成之下，还是会有些局部的明显午后雷阵雨发生。留意在各地的山区和大台北地区，可能会中午过后有一些比较强的午后大雷雨。那注意短延时强降雨、雷击强阵风的那种天气现象。那晚上之后呢，整体午后就会比较明显的趋缓，不过中南部还是持续受到西南风的影响，会有阵阵的降雨出现。我们目前更新了我们的大雨特报，从原本的豪雨特报降级为大雨特报，不过还是要留意在这些有大雨特报的区域，未来一段时间是会有持续的一些短暂的阵雨出现。那我们目前的特报范围就包含了嘉义以南、台中、南投地区，以及在北部苗栗以北包含大台北的山区，所以这些地方呢，在今天的晚间之后，还是要留意真正的降雨。那至于在未来的风力趋势上面，我们可以看到今天的风力上，在新竹以北、基隆北海岸、东南部、恒春半岛是比较明显的。不过未来随着台风逐渐的登陆到中国以后，它的强度减弱，整体来说，台风它附近的这种强风已经明显的减弱了，但是环境上的西南风起来之后，可以看到在台湾海峡这一带有一些强风进入到我们的沿海这一带。那这样的风势上面大致上还是可以来到平均风6级或是阵风8级左右，而西南风持续影响着恒春半岛和兰屿绿岛的这边，所以说这边也是有一些强阵风的出现。那我们也可以看到西南风持续的影响之下，其实在明天的白天沿海还是要留意一些较强的阵风，不过到了明天晚间之后，整体的风势上面会比较再减弱一些。那我们目前还是持续发布陆上强风特报，可以看到在今天到明天这段期间，在我们的西半部的沿海地区，还有东南部以及马祖都要留意这种较强的阵风。特报的范围包含了嘉义以北到基隆北海岸，还有恒春半岛、兰屿绿岛以及马祖，要留意可能会有平均风6级或是阵风8级的情形。所以说我们总结提醒大家，
白海豚台风它虽然要逐渐的减弱了，那未来的我们也可能会在明天的今天深夜到明天清晨左右呢，就是整体脱离它的暴风圈。那不过还是要留意，明天受到外围云系以及西南风的影响，还是会有一些局部的降雨。那各个分区情形呢，可以看到在台中以北，今天持续有一些强的阵风，虽然晚间之后整体的雨势上面比较减弱，不过明天留意山区跟大台北地区的午后雷阵雨。那在其他的中南部地区，今天到晚间还是要留意一阵阵的降雨。那山区要留意一些南部有些局部的大雨，沿海还是会有一些强风的出现。宜兰花莲地区呢，今天是一些间歇的阵雨的情形，不过明天开始转成一些局部午后雷阵雨的状况。花莲可能会有一些受到西南风沉降影响造成的比较高温的情形，有一些焚风的现象。至于台东，明天还是持续会有焚风的情形，高温可以来到36度左右。那马祖今天晚间到明天清晨要留意台风的外围的这个风场所带来的一阵阵的风雨。那明天清晨之后，整体的风雨上面就会比较减弱了。至于金门、澎湖，大致上还是一个沿海有一些强阵风，偶尔会有一些零星降雨的天气。那此外，我们提醒，我们目前沿海的风力还是比较偏强，浪也是比较偏大，各沿海的浪高可以来到2到4公尺左右。那至于在基隆北海岸，尤其近期适逢大潮期间，在涨潮的时候可能会有水位比较偏高的情形，也提醒要留意海水倒灌或是积淹水的状况。那这段期间呢，山区的降雨是比较连续，也有一些比较大的这个累积雨量发生，所以说也提醒大家非必要尽量避免前往山区或是海边活动，以策安全。以上是这一节的台风记者会说明。好，没有错。目前在西北太平洋上是有3个台风，而白海豚台风今天距离我们最近，而不过就在今天下午2点钟的时候呢，有一个台风又生成了。这个台风呢叫做皮陆台风。接下来呢，它的路径呢会持续的往东北的方向来前进，所以对台湾是不会有影响的。另外一个台风就是昌洪台风。昌洪台风呢，接下来是会往日本的方向来前进，所以下礼拜呢，如果要到日本差旅，务必要留意天气航班的相关讯息。好，我们来看一下白海豚台风现在位置在哪呢？在下午2点半的最新一报，其实警报单可以很明显看到，现在它的中心呢是位在马祖的东北方290公里。不过它的台风中心呢即将，而且非常非常的快，要马上登陆就是大陆的浙江地区。也就是说呢，随着它的台风中心逐渐登陆大陆的同时，它的暴风圈呢离台湾会越来越远。而现在呢，它的气力风的暴风半径是来到了220公里。现在它的强度还有暴风圈也正在逐渐的减弱当中，所以说从傍晚开始有机会从中台减弱为一个轻度台风。而不过尽管如此，现在已经来到了傍晚时间，整个降雨的热区也逐渐的往南移。从雷达回波图很明显看到，上半天北台湾民众风雨感受非常非常的明显。不过现在外头北部的降雨有逐渐的趋缓下来，尤其在今天雨量下最多的地方就是在阳明山的小油坑，累计雨量来到了296毫米。而现在雨下在哪边呢？整个雨区慢慢的往南移。现在过去1个小时当中，台中的河皮时雨量来到了15毫米，而另外呢，在彰化市的时雨量也有13。南投的仁爱时雨量也有7毫米，而主要呢就是整个降雨的热区往南跟风向是有关系的。上半天吹的是西北风，不过在中午之后呢，整个风向逐渐转移了，现在吹的是比较偏西风，甚至来了一个西南风。所以说呢，北台湾呢从傍晚开始雨会逐渐的缓和下来，反倒是中南部地区晚上降雨就会增加。所以呢，我们帮大家整理一个影响的时程，要特别提醒您了。在今天白天，很明显看到主要的降雨区就是在整个北台湾，特别是山区的部分。所以说呢，即便随着台风要远离了，接下来1个礼拜，建议大家海边还有山区的活动暂时还是要避免的。而随着台风逐渐远离的同时，要注意了，整个降雨热区是往南。像是在南部地区降雨会增加，而且山区要严防大雨。另外呢，在马祖地区也要严防强风跟豪雨，而且在今天风雨是最明显。那么以上是这一节的最新台风。
因为呢，就在下午的2点钟，今年第16号台风皮鹿已经生成了。那么接下来它对台湾会不会有影响呢？等一下我们要告诉大家。不过我们马上来回答玉丽刚刚的问题，应该呢很多人也都会有感啊，跟我一样也都是有同感的。为什么巴威台风跟白海豚台风，其实2个台风哦，甚至呢白海豚台风一度来到了一个强台，甚至呢白海豚台风它的威力今年呢也跟巴威跟新乐克并列为风王，但是为什么上次呢巴威台风明明是有发陆警，那么但是为什么风雨感受没有白海豚来得这么明显呢？所以很多人说啊，为什么这个白海豚台风比巴威还要威呢？但主要就是要来看到这个台湾是位在台风的什么环流结构之下。我们先来看到大家应该都有印象，巴威台风是一个强台，而且是一个风王。但是呢，可以说是比较幸运的是，你可以看到它的一些比较强的对流，通通呢都是在海面上，也就是在台风的北侧。那么上次呢，台湾是非常很幸运的躲过了它一些比较强的降流。但是这一次啊，白海豚台风它呢其实有发警报，但是发的是海上台风警报。它的暴风圈并没有勾到陆地，所以呢是没有发陆上台风警报。加上它的平均风力还有最大风力都是没有达标的，所以陆警是没有发。但是为什么感受这么明显呢？2张双分割图很明显看到，你可以看到白海豚台风它主要的一些强降流是一波一波的甩进来，所以从昨天的晚上到今天的上半天，北台湾对风雨的感受是非常的明显。所以很多的人说啊，为什么白海豚台风比巴威还要威，就是因为这个原因。